日本人会海，我是会海教授和尚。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马哈亚那大乘佛教对这个那个抄经或者是诵经念经这一些呢，在马哈亚那就是大乘他们的看法怎么样，跟大家分享一下。那比方说我们读书叫 reading， read 读，读经为什么我们佛教叫诵经叫 chanting 呢？ chanting 跟 reading 什么不一样？就是读诵，因为读的时候呢，我们读的东西是用眼睛看啊，所以呢我们用眼。但是如果我们 chanting 诵经，我们眼睛看的时候呢，我们就读一次，读了以后就发出声音出来，这个声音呢它就进到我们的耳朵进去了，所以大概我们就两次看读听。这样的话呢，你看如果我们有人家读念经念经诵经诵经的时候呢，他的诵经啊就听起来很好听，所以心情就不一样。但我们用诵经的时候诵到很美妙很好听，我们记忆力跟感受你的整个 feeling 是不一样的。如果别人在 chanting 的时候啊，那种声音吵吵吵吵吵，就好像吃啊磨豆啊工厂的声音吵的话，哦，你的感受呢就没有办法进入那个 Dharma， 佛法的意思就不知道了，不知道什么了。所以呢我们在诵经的时候呢，要心情要非常好，而且呢耳朵要听得清清楚楚，看起来就好像佛在说法，佛在讲什么，听进去了。所以这个诵经呢就效果很好。但是在古代很久很久以前，几百年前，一千年前，你想要诵经你找不到经典 Sutra， 你没有，所以就一本经典可能要很多人来 share 分享啊，你看我看是不是。所以呢我们就需要有人呢用笔来抄，笔来写，写好以后这个也可以学佛，这个也可以念经，这个也懂佛法，那个就看你有多少了。现代就不一样，现代我们用 printing 啊，用印呢，印呢就哦很多了，很容易了，所以就变成现在很少人抄经。古代呢，抄经一本经啊，它的价值哇很大，因为有的是不经，我们可以给很远的朋友们，他们那个地方呢就可以有一本经了，嗯。所以呢古代呢就一直告诉我们哦，你有时间你就抄经哦，功德很大，因为抄多一本经就有多一个人，还有多很多很多人可以有机会呢学习 Dharma， 学习佛法，听佛陀讲经，因为我们可以把它读出来。那抄经呢它不只是这样的一个功德，还有呢就是这个人当他抄经的时候啊，他自己就念经念了一次，
自己就记到里面去，要把它抄起来。所以呢，他就念经抄经的时候，这样写几次之后，他就会背出来啊，会背经哦。也就是说，在佛法里面的这个是记佛陀说的那嘛的佛法，他已经记进去了，明白了。尤其大家写的就明白啊，你没有写了以后听听听可能不明白啊，再写写写以后就明白啊。所以为什么在学校老师一定叫学生来回去回家抄抄抄，你都我有一本书了，我抄来做什么？因为当你自己写过一次了，那是不一样了，你会背。以后我不用看经典，我自己就会写，因为我已经在心中已经懂了，已经明白了，还有已经记起来了，会背了。所以抄经抄到几次啊，越抄就越感觉到不一样。你看第一次你抄得很慢，看了以后慢慢写，第二次快一点，第三次哦，越抄越快，越抄越快，就是你已经把它记起来了。所以佛法已经进入到你的心那里去了，在一起了，是这样的。那是不是功德无量？那么我们就启发我们的 wisdom， 我们的智慧，因为经典的内容已经跟我们的心融在一起了啊，不是说经是经，我是我，它跟我没有关系，有关系的。这个经我也亲手写出来的啊，好吧。所以呢，我们记得是有空我们还是要写下经。那么这个呢，是我们大乘玛雅那很鼓励，尤其那个初学的才来学呢，我们要他抄，抄了以后呢，他背的就很快了。下次我们在诵经的时候，他不用看哦，他就能够参听了啊，是这样的啊。好，那么呢，我们对于看经、诵经、念经、抄经，这个都是叫做因缘。什么叫做因缘？如果你心中愿意去把它写出来，它一定跟你很有缘。就是我们写字啊，大家有一张纸，你拍一张纸，好，你写四个字，啊，我也写四个字，大家写四个字，你就想啊，我要写什么？啊，经典呢，布达，佛陀有这样说，我就赶快写起来了，是吧？所以你看，我们时常写啊，法喜充满啊，啊，功德无量啊。这样写的话，这个呢就是代表我们心中有佛法。记得你随时叫我，我就写给你，你要什么我解得出，就是因为你曾经抄经抄经。所以你看小朋友如果他写得好，将来他的作文啊，他写作文的时候哇，特别很会写，写书也很会写，因为以前他读得多写得多就会了啊。这个是我们大乘的一种鼓励性的。好，这个谢谢你的分享，那我们下次再说再谈，再见。